你就算拿个摇滚协会的什么这主席，你算个六啊！首先说，年轻人爱玩，师傅是可以接受和理解的，但是不能耽误正事。是是，您说呢，于老师？一点不假。你专业你不行，你天天外边玩去，你就算拿个摇滚协会的什么这主席，你算个六啊！德云社演员乔土有多好玩？原本以为老郭让秦霄贤上台只是为了提点徒弟一番，结果却绕到了蹦迪跳舞上面。都知道秦霄贤喜欢这种消遣方式，可摇滚协会副主席一出考，瞬间让全场观众笑翻了。咱就说老郭这包袱铺垫的真是到位，连谦大爷都被莫名其妙占了便宜。而秦霄贤原本还等着挨训，结果却发现说的不是自己，于是他也迅速反应过来，上赶着找骂，又给现场增添不少笑料。但这还只是个开始，接下来老郭挨个点名喊徒弟上台挨训。这个好好演戏一定对相声表演会有提高，这都互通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永远不要忘记你的根儿是说相声的，天到晚嘚嘚瑟瑟，这儿演戏那儿排戏去，你疯了你啊。我也批评郭麒麟，郭麒麟说，哎呀，那于老师还拿影帝了。我告诉他说那没用，拿不拿影帝你也是我儿子。为了超便宜，老郭也是煞费苦心，喊着孟鹤堂出来敲托，成了他拐弯抹角砸挂谦大爷的工具人。原本这场老郭是临时决定上台演出，现编的段子加上徒弟的配合，直接把现场效果拉满。在孟鹤堂之后又依次出现张九南和岳云鹏，每一位出场都给观众带来不少欢乐。而这种现场敲托的环节也是德云社学们最常玩的表演方式。他那个组织后卫啊，这是稳，你琢磨台上那个演员别晕头，孟祥辉。孟鹤堂作为摘字科的重要成员，台上作死拦都拦不住。刚开始他还只是拿老郭身高调侃，后来怕观众看得不过瘾，开始模仿师傅打球的动作，结果老郭从后面直接冲到台上，这一下直接让现场沸腾了。于是砸挂师傅被逮个正着的孟鹤堂又一次喜提摘字奖励，只能说孟鹤堂没有一顿打是白挨的，都怪自己太皮惹的祸。你这个胆儿太大了啊！你这什么都敢瞎说，你这台上就这么说师傅。老话说得好嘛，他记得那个发可以乱吃啊，双敲托呀，跟包子跟包子跟包子敲托的敲托的啊。老郭训斥徒弟还不忘玩梗，上一场张九南也是嘴瓢说错话，被老郭活学活用拿来调侃，结果吓得张九南直接跑上台道歉。只是老郭还在帮孟鹤堂敲托，又上来一个张九南，这下直接变成双敲托，把现场欢乐的气氛推向了新的高度。而老郭为了配合孟鹤堂前面的砸挂运球下台的动作，更是让大伙笑不活了。也正是因为老郭的纵容，让徒弟们更加放心大胆的砸挂起来。演艺界同行可惜傲过您，他们那都是嫉妒，后台戳您脊梁骨啊，死不死啊？您是德云社第一继承人呐。起风了，那德云社就破产吧。少笨主郭麒麟台上有多大胆，一句话直接让德云社破产，连第一顺位继承人的身份都舍弃了。不过整个德云社估计也就他敢这么说，只是等到老郭出场的时候，少笨主的膝盖立马软了下去，这眼力劲谁看了不说一声佩服。甚至郭麒麟还把所有责任推给严鹤祥，自己倒成了被蛊惑的乖宝宝。这是一个什么事儿？告诉我，就是出殡你就挣那么多钱，然后让他当赘婿那什么，您要说不去咱就不去了。去啊，答应人家干嘛不去啊？给多少钱？10亿，就快掉了。师傅，您要说不去，咱就不去。凭什么不去啊？他不去，我去啊！不去。哎哎哎，不得不说老郭是懂敲头效果的，原本郭麒麟还怕被骂，结果老郭不仅支持儿子去当赘婿，在听到封侯报仇之后还恨不得亲自顶上，可见在老郭家只卖艺是真不够吃的。而且他帮儿子整理着装的动作更为现场增添不少喜剧效果。除了老郭经常上台敲头外，等于一个岳云鹏也是一名专业的敲头演员。我在上面，人把面端过来，岳云鹏往那儿一放，人家一看，啪，大嘴巴子，干嘛呀？不吃青豆，算呢？啊，咱都一个单位的，都过去了。都说三哥孔云龙的八马褂是一战封神，而这其中也少不了岳云鹏的出场。刚上台时孔云龙有些紧张，提到他和岳云鹏入社之前的经历时，三哥开始拿德云一哥砸挂。等到岳云鹏拎着凳子冲上台，现场气氛直接燃炸了。在经过岳云鹏这番敲托后，孔云龙不再紧张，甚至开始在台上放飞自我，这也就有了大伙所熟知的经典节目。
这俩哪是好的呀？啊，哪都是好的啊。谢谢吧。哎，啊，好家伙，这个看孟尝说相声很累啊，看得出来。这个观众们不容易，跟他一块儿学啊啊，开心吗？没见过什么世面啊。坐在后台一听，我以为龙子科开课了呢。谢谢大家的支持啊。好，啊，就会一个去你的吧，我就要你了。去你的吧。说相声是天底下最简单的事情哦，但是说好了不容易。对，我是得力于谦哥的帮助。您不太客气了，真的真的，玩笑说玩笑，玩笑说玩笑，不能这么说。感谢于老师对我的帮助，这一晃咱们哥俩认识也20来年了，20多年了，90年代我们就认识，是那会儿人家演小品演电视剧，干的活比较杂，红的都不行了，那会儿谈不到，真的后来我们哥俩在一起合作，一眨眼到今天这都50来岁了，52了啊，真是让人感慨。是那个在台上于老师和于老师的家人对我的帮助很大。主要是家人，因为没有办法，您台上你要说别人不合适，那也是啊，都是假的，一说一乐的事儿。对，但是咱们发自肺腑的说啊，得力于谦儿哥，又客气，真的比我年纪也大，比我经验也丰富，比我会的也多。您这怎么了？这是您这一直捧我，相声说的。这不用我说，您各位有目共睹。好，除此之外呢，人家唱歌方面有建树。别让于老师唱，真的，他唱的因为太好，他唱的歌还不是你们想象中的什么口水歌啦，随便听听就会了，不是。他唱的歌都挺有身份，挺看技巧。都是些老歌，哎，那才看能耐了啊！还唱那个什么摇滚类的歌曲哈，我还是喜欢。别难为于老师，哎呀，咱们见过，有时候之前咱们有大型晚会，于老师穿个皮夹克啊，哈啊，那个裤子外边带一个那叫什么，就裹腿那个玩意儿哈啊。这戴个大墨镜，哎呦，那个范儿，对吧？是。然后那个我站好了，那个灯噼啪嘟嘟嘟嘟嘟嘟，哪儿机枪啊？是怎么的？跟那儿一唱，我都觉得心潮澎湃，啊，那就是山的很。人呐、是要有点爱好和兴趣，这就是爱好，很好。你包括他演戏，那个影视剧，影视剧，众所周知，郭德纲给中国的影视剧做了很多贡献。你也拍了很多戏呀、不用心。怎么呢？我不用心。你看我说相声整个这作品我自己能把握啊，你看我唱戏整个这出京剧从头到尾我能够把握它的走向。那是啊，你看我说书一个人这个故事我能控制，就是您自己嘛，演电视剧演电影都他们找我帮忙。您来这个吧，我去了，您说这句让我说我就说。我控制不了整个故事的走向，那是导演的作品。对，我说服不了我自己，所以我不会成为一个好的影视演员。哟，啊，这点于老师做得非常好。没有，那一进组谁都能说服他，把我说服了。他认头投入在里面啊，那就是要进剧情嘛。演电影还拿过影帝，嗨，那也是，这是不是吧？哎，有过这么一回。你看，这不是咱捧啊，不是咱捧，拿过澳门那叫金菊花奖啊。金菊花奖，金的它就值钱，没听说过啊？金莲花奖，金白莲花奖对吧？金的，白色儿了，不是什么金？金莲花，金莲花奖，这是一个认可，啊，对，真的，我要是能像您似的，我得多开心。您这个人不一样，专业方面是这份的，啊，您客气，人品比专业还好，您真捧我。这么些年来啊，啊，说哥俩有没有抬杠拌嘴闹别扭呢？嗯。各位跟您这么说，从来没红过脸。对了，都是因为谦哥他让着我。不是，关键是想法都一致。您真别客气，这个我发自肺腑的说啊，
我真的好好谢谢你。您瞧，甚至有的时候，俩人因为创作，因为写一东西闹别扭了。我说这样说，他认为是那样说，这个很正常。这正经正经没事儿，难免我有时脾气不好。哦，是不是？您也知道，你看我管郭麒麟那样了吗？对不对啊？就是这个，就爸爸看亲儿子，就这个，难免，难免，对吧？这还难免呢、啊？就是因为一个作品。就有时候不是因为说，但是就心里边哎，那会儿就那一会儿过不去，就那一会儿你就叫好几声，您知道吗？完事儿我发完火了，我走了，其实心里也别扭，也别扭是不合适，真的。你看跟师哥这样哈，我想找谦儿哥道歉去，赶紧。往往是我还没去，人家就来了。我干嘛来了？找我赔礼道歉。我怎么那么贱呢？我都当半天儿子了，我还找他道歉去？人家比咱想的周到。我怎么想的？他坐屋里想，郭德纲跟我发火了，是骂我比骂郭麒麟还狠，还更过。他肯定不会拿我真正的当郭麒麟，多新鲜啊！我疯了吧？我这，但是我是做哥哥的，啊，哥俩这扣不能系死。哦，我要找郭德纲去负荆请罪。我还真下本儿。负荆请罪是一个名词啊，在中国历史上战国时期，嗯，赵国有一位老将军，他叫廉颇。是的，朝里边有一个大臣叫蔺相如。哎，蔺相如为国增光，干了很多大事。哦，封为上卿。你看上卿就比老将军这个官还要大。哦，比他高。老将军心里别扭了，嗯，就处处的找茬儿，别扭。有人就问蔺相如了，嗯，老将军老这么跟您犯别扭，你也不敢说话，你是害怕吗？怕他。蔺相如说了，我不是怕老将军，哦，我怕的是将相不和，被别的国家知道了，趁虚而入，对国家不好。这格调多高。这话说完之后了，老将军很不落人。你看我错了，我要去负荆请罪。这负荆请罪，脱一光膀子，嗯，身背后背着荆条。哎呦，荆条是一种植物，哦，很细，您看那个边框的那个玩意儿了吗？啊，荆条，那就是荆条啊，长得2米，最长能到8米。嚯，那个树叶有香味，可以做精油。嗯、哦，哎，这个荆条是边框，嗯，它那个根儿是可以入药清凉败火，这玩意儿。但是您琢磨那个玩意儿抽在身上，啪啪的，得多疼啊！拿它打呀！老将军背着荆条找人家去，我错了。哎，打这儿起，将相和，国家富强，这就好了。于老师要学古人，我也去。哎呀，把衣服就脱了。嗯，我连裤子都脱了。我是背着荆条吗？我坐着荆条去的吧？怎么了？我这是穿一个裤衩。不，您可别倒口了。啊、裤衩，穿一裤衩，短裤吧？穿一个短裤啊，光着膀子，呵，穿一短裤，脚底下穿着拖鞋。你瞧，我还挺去找荆条去。哦，还没弄着荆条我就脱了，早点了这个。先脱后找荆条。你瞧，这叫虔诚。哎呀，各位，你们在深圳，你们不知道北京城12月份多冷。我冬天出去找荆条去，满大街找啊啊！打北京开车出来，河北省也去了，山东也去了。哎，我是得开着点车挡着点啊。山西也去了，无论到哪儿下车问老乡哪儿有荆条啊？我是找荆条，我展览去了，我这是。我穿一裤衩我满世溜达。到河北省农村啊，老乡说您来这不是时候。我把眼都陷那儿去了，是吧？荆条已经都编了筐了，好，是不是？但是我们这儿也有别的植物。哦，还有什么呢？有花椒木。花椒木啊，花椒，它那个木头、啊、那个玩意儿也好，那个比荆条粗。那倒是，上面还都是那个刺儿刺儿。嗯，我抽人比荆条还狠啊！你说荆条可能这样吧？对呀、啊，那花椒木得这么粗，那长粗成一棒子。哎、啊，好家伙，那么大个儿，跟狼牙棒似的。啊，疙里疙瘩的，拿着这么
一根花椒木找我去了。那天呢，我那个二儿子郭汾阳不听话，啊，非要上游乐场，哦，玩去，我就带他去，没在家。而且那天正好啊，是个周日，这游乐场人山人海呀，那都上那玩去了，十多万人，大人带着孩子，啊，我们都跟那儿正待着正玩呢。哦，于老大这边来了，我找游乐场去了，我。嚯，哎，哎，都是人呐，多虔诚啊！哎，所有人就回头看，哇！你想想，穿一裤衩一大老爷们还拿一花椒木啊，打外边来了啊，我们都傻了，嗯，我都愣了，师哥您怎么了啊？于老师啊，于老师先喊这些游乐场的人啊，干嘛？都别说话，那边都别说，对，啊，都别说话，对，安静，都看我，都看我，哎，往这儿来。孩子们，那个孩子别说话，看见别走神儿。哎，看着我，我叫于谦，还自我介绍呢。于谦，我是来找郭老师赔礼道歉。哦啊，兄弟都怨哥哥了。你看看，打也打得，骂也骂得，都是我错了。你来看怎么样？一伸手，嗯，这是就把这花椒木啊就掏出来了。你先等一会儿。哎，我穿一裤衩，我这花椒木在哪儿掏出来的？你注意没注意刚才我说那个，哎，那孩子看见了吗？哎，为什么拍着手？拍手什么？就是告诉你们不在手里拿着。废话，我这变魔术呢，我这还到处给人打障眼法去。我这第一要形容啊，形容十冬腊月北京城天凉，第二就是在游乐场，是啊，还得人多，是啊，第三一定要交代这个，省得让观众误认为是在手里拿着。我去，你我问到底在哪儿呢？就打身后边啊，啊，掏出一花椒木来，还这裤衩上别着。好家伙！你以为裤衩有一口袋对吗？没顶，谁家裤衩缝一口袋啊？哎啊，兄弟啊，请教训我吧啊！我都已经自个儿教训完了啊。列位，感动不感动？我那我哪敢动啊，多疼啊。那是啊，所以说有这样的师哥才有郭德纲的今天。这都是互相的。但是我要给您提一个小意见。哦，您这有意见尽管提。就是咱哥俩好，但是您不能偷懒啊。哟，您这我哪方面偷懒？您看我的徒弟学生多啊，于老师的徒弟少啊，对，我就那么几个，郭麒麟呢，冯兆阳，一共这么三四个四五个的。是有的时候我老希望是我那个徒弟们要找您去，嗯，您也给孩子们说说。我这我不保守啊，您让孩子们找我去没问题。所以说孩子们哪怕说上您那儿不对了，您打也打得，骂也骂得，那就跟自己孩子一样，对不对？他不听话让他跪那儿啊，您把您的花椒木拿出来，我等等，对吧？我这拿的过程就够刺激的了。好好好，说说孩子就得了，谁让他不听话，您就打他。行，不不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没有那么确实，很多学生如果经过您的调教，嗯，还能好。哎，当然，您要这么说，那我就真管管孩子。包括您那个什么演戏的经验，嗯嗯嗯，您唱歌跳舞的那些，您得给他们念叨念。我说不了，你要说唱戏，我能教他。啊，人一说沾摇滚、沾歌舞、沾影视剧，啊，我给他们说影视剧呗，他不听我的。我们这反正有点心得，我都教孩子。您真是，您 是真的吗？我当然是真的呀。那这样的话，我觉得今儿这些孩子们都给他们说说啊。啊，今儿这些孩子都是我们的中流砥柱，那个，这些孩子们，你还叫谁？嚯，这就叫上一位了。来来来，快来来来来来，老秦，来来，好孩子，快来，嗯，站这儿啊，嗯，站这儿啊。哎，好，今天机会来了，孩子啊。啊，哎，你气儿大，哎，终于吐金口了啊！你师父不是万能的，嗯，很多东西我也不了解，这个知之为知之，不知为不知，是知也不患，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，求为可知。师父，你还直接问我吧，哎，是。所以说啊，有不明白的地方可以让于老师教你。哦，有些个东西于老师要说你，得跟我说你是一样，你不许别扭，是说什么是什么，对对，知道吗？对对，哎。我记得好像谁跟我念叨说你们说说秦霄贤一天到晚不学好，老什么蹦迪去，有这么回事吗？啊，这事儿我认，一直都。首先说年轻人爱玩，
师傅是可以接受和理解的，但是不能耽误正事。是是，您说呢，于老师？一点不假。你专业你不行，你天天外边玩去，你唱歌啊，你什么跳舞去，你还唱着，你就算拿个摇滚协会的什么这主席，你算个六啊，是不是？你不好好说相声，你穿奇装异服，还大夹克，还弄个墨镜，还穿那个玩意，我要有花椒木，我就弄死你，知道吗？说实在的了，我不说你，我是给你面子，我管你多大岁数了，是不是啊？真是的，慢说是你，郭麒麟又怎么样，对吧？我就跟说我亲儿子是一样的。啊哈，大爷没人说我呢，大爷，你什么来？没有，我告诉你，没有，我听出来了，是说我。大爷，别往心里去，说我什么情况？您这、啊、孩子不听话，孩子不听，我可挺听话呀。您没怎么了？这是不是我一沾孩子不用功，我发自肺腑，受不得我。您是说他？我说他。我怎么去？再骂我两句，师傅，去去。啊，你师傅挺疼你的了。嗯嗯嗯嗯，对。哎，气得我不行不行、啊。您有什么事？您别老这么说话呀，对吗？是，说完了。啊，行啊，说。另外啊。你谦大爷给你上课，说你一切都为你好，一句一句往心里去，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后边休息去吧。好嘞，咱们上家。哎，谢谢于老师对孩子这种教诲。没有，不保守，一点都不保守。说孩子的过程当中，本身对我也是一种提高。真的，说句良心话，我为什么我说？喜欢跟于老师合作呢，他这个人心呢，这份儿啊，善良，是不是？对，哎，孟鹤堂，哦，还有呢，快来，机会快来了啊，小猫猫啊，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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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着你师傅说的，跟谦大爷也好几十年的交情了啊，是，你大爷对你好不好？嗯，哎，好孩子啊，你这时候你得痛快点儿、嗯、啊，孩子也紧张啊，怎么、说？再好，谦大爷对你好不好？嗯，这谁强迫你了？是吧？没有人啊，好好的，就说好，好，哎，这就对了，这就呵呵行、啊。我还是很喜欢孟鹤堂的。哎，你知道不知道？今天咱们总决赛了，只有你这个节目带着观众一起玩，多好啊！咱们今天还有一个特别的奖，那个含金量最高，我很希望能给你。啊！哎呦呵，你这师傅偏心眼儿。于老师啊，还有一个含金量很高的一个大奖，大奖奖项、啊，那个很好啊。你不要骄傲啊。嗯，没有。因为可能这次这些个参赛的孩子里边，小梦梦算是观众比较喜欢的。啊，有人缘。是是是、现在一个是说相声啊，一个还参加了多部的影视剧的拍摄。哎呀，拍电影电视剧、这个好好演戏一定对相声表演会有提高的，这都互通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永远不要忘记你的根儿是说相声的。一天到晚嘚嘚瑟瑟，这儿演戏那儿排戏去，你疯了你啊。人家专业的学影视表演的还没活呢，你一个说相声满处拍戏，你是演的真好吗？师傅说的对，那是的，你往我这转什么头啊你？说对说的对呗，说你是为了你好，知道吗？啊，孟鹤堂，我说的是你。哦，我知道，对不对啊？你包括郭麒麟演戏，我也批评郭麒麟，对不对？郭麒麟说：“哎呀，那于老师还拿影帝了。”我告诉他说：“那没用，拿不拿影帝，你也是我儿子。”人心呐，人心呐，人心不能这样啊！人心呐，我要对不起你，那是我拿你当干的了，对不对？我看我这就你先等会儿，你不管就是我的亲，我实在听不下去了啊！是啊，我实在听不下去了，不是怎么了？就亲儿子，亲儿子哪儿啊？我怕他不学好，你是怕我不学好啊？你不学好有花椒木呢，是不是？嗨。那我就早就应该好似的。所以说，您在影视表演的一些个技巧，一定要告诉小孟。我得上家告诉去，咱们这就不批评了。回家吧，去吧，走吧，去吧，没事。哎，师傅说的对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为孩子操碎了心了，
就怕他不学好啊。这么着啊，哎，您也别老这枪里搭棒子这么说了啊，好吗？您不是让我给孩子说说吗？是的啊，您就别说话，趁着我说话说多了，多新鲜呢！您这好家伙，这指桑骂槐，我受不了，受不了。说呀，当然说，你让开口我就说呀。你不说，我老觉着怕。我怎么不说？你让说，咱们又不保守，当然说。行，你只要叫上孩子来，我就说，对不对啊？张九南，你看看，于老，你别说话。你别说话，于老师要给你上课了。那可不是，孩子，我跟您说啊，大爷，不是，您说，不是。你呀、啊，你躲什么呀？怎么躲什么呀？表演方面，您不用说我表演方面，您就想想您自己就得了，知道吗？这么大岁数了，天天不好好弄业务，您就玩，不是抽烟喝酒烫头，这都不说，您关键您不能再喝酒了，喝多了分河湾的事，你演的不啊？那分河湾把我师傅累成什么样了，对不对？你喝多，你演不了分河湾就算了，你在台上骂街。谁微信里面的表情包？等会儿，你继续。他还骂街，师傅。我没什么话了。微信里有那表情包啊？哎呦，我都说不出来呀，那个，对不对？说你就听着点儿，你听明白了吗？哎，我哎。这个意思就是你大爷要跟你啊负荆请罪，知道吗？走走走走走走走，于老师，哎，我可没说话。是啊，您没说话，您弄着条狗来咬我也受不了。你应该说我也没说话，我就对了啊。我还有概括说话吗？我，很开心。这道你们这么着不成？怎么就不成了我呀？怎么了？哪儿就韩金刚奖项拿这勾搭这孩子骂我？你岳云鹏，岳云鹏，我来劝劝你大爷来，过来。不是你。大爷不乐意了，爷们儿，不是我不乐意，是吧？上来仨人，好家伙，前俩是借着他骂我，后边一个他倒不说话了。这徒弟好，比他还能骂，感觉。你这怎么了？这是？我也谢。到最后还是就我们有一个大奖项，大奖项谁也不给，我估计他给谁留着，或者他自己要。你看，本来就是干嘛呀？你又借着谁骂谁了？我怎么没听见？我骂谁了？我这说你还敢再听一遍是怎么着？我没听见你骂谁了？没骂谁呀、啊？你还这玩意儿，你还不了解吗，孩子啊？啊，你大爷那，咱你了解吗、啊？这我得说你两句。我又错了啊！你说呢？我们家于老师，对不对？跟您那么多年合作，快20年了吧？20年得多了，对不对？您在台上一会儿说人这，一会儿说人那个，还说人家什么什么我儿子拿影帝又怎么？哎呀，我儿子没拿影帝，他拿影帝，我不认他当我儿子。哎，你师父说半天，你给这事儿坐实了是吗？不是，我听不下去。我是觉得您这么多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嘛，你冲那边说呀，你冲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嘛，对，没有胸毛有腿毛呢，是不是啊？我怎么那么些毛啊？我对不对？咱们德云逗笑社，我觉得应该给于老师来一个什么？就有一个没说给他，有一最大的那个。有吗？压根儿没说给我呀！你说的，你也没说要啊！我这还用要吗？这个、啊、你有要吗？啊，这那有吗？要不我拿过来，拿去就得给你谦大爷，知道吗？天底下含金量最高的奖杯必须给于老师。你看你这怎么骂我？对呀、啊，太棒了，这个奖真的太棒了！哎呀，我的天，太棒了、啊！你这赶紧宣布，没有奖杯，只是有荣誉证书是吧？荣誉证书啊，没关系，有荣誉就很好了。好了，请大家先鼓掌，先鼓掌，先鼓掌。谢谢谢谢谢谢，我也很激动啊！今天能够给于老师颁奖，哎呦，拿到这个奖项，我觉得太棒了，祖坟冒烟了，真的。对，怎么都我们接下来要宣布的是，恭喜于谦老师获得第二届德云逗笑社可有可无奖。谢谢您各位啊！哎，刚才这热闹挺热闹，这就是大热闹。大林跑这过瘾来了，不是敲个托吗？好家伙，俩人给这使个活啊，就10分钟、啊。刚才是谁呢？秦霄贤、郭麒麟啊，杨不什么严鹤祥，哎，三个人表演了一段相声。接下来呢，由我们哥俩给您表演相声，换一场。上台来呢，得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啊，都得说说啊。我是德云社的一个小学生，我叫孟鹤堂啊。听着掌声，行不？谢谢谢谢谢谢，这大姐怎么没鼓掌啊？大姐，啊，
啊，这啊，调整口罩了，不算了啊。介绍完，我介绍一下旁边这位哦啊，这位是我的搭档，叫杨九郎。哎，谢谢各位。哎，啊，哎，鼓掌了他啊、哦，对，他不给我鼓、哎，给你鼓，口罩位置合适。大家都知道我们第七期节目了啊，嗯，德云逗笑社第七期，那这过半了。我们每一期啊都写一个新的作品在台上比赛，而且强度挺大啊，确实挺大的。嗯，这期呢上台呢也先跟大家说声对不起吧。干嘛道歉呀、啊？嗯，因为啊确实比较忙，这一期的节目呢写的就确实有点短。哦，有多短呀、啊？嗯，说完这句呢我就得下去了。哦。哎，这是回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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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哪儿啊？哪儿就下去了？坐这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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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儿。不是您这，你看什么活都得有天脉和地脉，都不着字都往外跑。不是您这不是诈骗吗？您这确实我也没有时间写了。说短有点太短，您还没那报幕说的多呢。您报幕说确实也没有时间创作了嘛，不是对不对？您也比较忙。行行，您、这就不是理由。怎么了？您说您一个说相声的。没有时间写相声，这话多讽刺！不是我，为什么我说相声呢？我又为什么非得写相声啊？嗯、还有别的工作呢？您有什么还有别的身份呢？您还有别的身份？您干什么的呀？我是个贱儿。哦。啊？您是什么？贱儿啊！运动贱儿。运动贱儿。不，您是搞体育的。对了。哦，搞体育的呀，这看是看不出来呀、啊，这个打小我就搞体育。我跟你说，为什么我来德云社了？全让德云社给我耽误了。对，要不然我跟你说，要不然我早拿冠军了，金牌有我的，知道吗？不是德云社耽误你什么了？完全耽误我了运动基因，包括郭老师，我来德云社说相声，完全就是他给我骗来的。不是你嘴里有话筒是怎么着？你嘴里头？嘴里我叫我有话筒像吗？郭老，没有，郭老没有没有，不会来的，不会来的。郭德纲郭老师，你说明白谁耽误你了？谁耽误？就是贪。什么？就是贪耽误的我。谁把你贪了？这是郭德纲。行了，您怎么含糊也没用。他骗我什么吗？啊，我那会儿我要考体校，他跟我说你来说相声吧。哦，我说我爱体育，他说我会打篮球。对，我就来了。您都愣信了是吧？信了。不是，这不赖他骗您，这赖您缺心眼儿。这个人确实他打得不错，他那个他投篮不行，你别他个儿小啊，他运球好啊，他那个组织后卫啊，这是稳。你琢磨台上那个演员。别运球！哎哎，就是。孟湘辉，哪儿去了？别，你这个胆儿太大了啊！你这什么都敢瞎说。不是您不、您不好带球过人吗？我说呢，你这台上就这么说师傅啊？未曾学艺先学礼，礼多人不怪，不懂得尊重老师。老话说得好，没说他记得那个发可以乱吃，好，双敲托呀！啊，是这么说的啊？跟包的，跟包的，跟包的，敲托的，敲托的啊！不是老话不是说得好吗？老话说什么了？台上无大小吗？台下立规矩吗？你得好好的吧？啊，嗯。你要再这样的话，你也得换上那个衣裳坐底下去啊！是，运动员这都是。哎，嗯，当然了，这篮球我是很喜欢的。对。是，确实啊，从头一场也敲脱就看出来了啊！您看出来了吧，郭老师？是他能打篮球，那是，只不过他不教我篮球啊，哦，他教相声啊，对呀、啊，你说为什么我打小我这血液里流的就是运动的血，不是根本就不是相声的血，我压根就不适合说相声，您知道吗？哎，这您瞧这模样，这像运动健儿吗？压根我就不是说相声，打我爸爸那儿，我爸爸就是运动健儿，哦，这玩意儿还传染，
遗传，我们这是遗传。对，我爸爸呢就是运动健儿。最近我这为什么忙啊？为什么老不写作品呢？忙什么呢？因为我现在在备孕。哦，啊，备孕呢？你先等一会儿。备战奥运会，还是挺灵的这个活啊。行了，别使相了，行了。哎，不是，马上咱就坐飞机参加去了。不是您要这，不是您要去参加这奥运会去？奥运会啊，奥运会就您参加奥运会啊？行，您去吧，祝福您，祝福，谢谢。行，拿个好成绩啊啊，赢点奖金。行，回来好买个电视，好吧？啊，电视干嘛？我们家有电视啊。哎，买电视看新闻啊。啊，人都闭目一个月了，快知道吗？你说哪个呀？我知道啊，咱俩说错了。你说的是奥运会啊，我说的是奥运会。奥运会不是怎么个奥运会？黑龙江省哈尔滨市阿城区运动会。对，你说那是奥运会，知道吗？哦，就你们老家运动会。老家的运动会怎么了？你别瞧不起我们老家运动会，我们参加亚运会得先从亚运会开始。得了，参加完亚运会之后，您参加什么亚运会啊？亚沟镇全民运动会啊。对，亚沟镇全民，我你们家门口的运动会。对，亚沟镇全民运动会啊，那不就是楼下跑圈吗？这不就是？那就叫亚运会不大气吗？行了，你以后改名，以后叫沟运会，这是最好的，知道吗？不好听。不好听，亚运会。我跟你说，我打小我爸爸在带着我参加那亚运会，我们那项目你知道吗？太棒了。什么项目？你都没听过，我跳水，全完懵了吧？懵了吧？没人听过什么叫跳水，没人听过。哎，人都笑话你，人都笑、啊、跳水借鉴人奥运会、亚运会，人都有都有。我们那儿也跳水，亚运会跳水，你们那儿也跳水？跳水？你们那儿有那场馆吗？你们场馆有什么关系啊？从桥上往河里跳。对，那不叫跳水，叫什么？那跳河，知道吗？那叫你管怎么跳呢？废话，跳水。我爸借拿冠军。嗯，那借拿冠军，从桥上你就看我爸爸站桥上啊。哟嚯，姿势摆好了，从墙沙往下一蹦，嗯嗯，空中转体2天半。对，你琢磨，2天半，那也不一样啊。你等会儿，2天半呀、啊？那几天来着？几天干嘛呀？怎么说？人家叫2周半。两周用得了那么长时间吗？就是2周半。是那半个月呢，不饿死了吗？我爸爸在上边，谁给送饭的？我妈给送饭。那怎么送啊？那玩意儿，我妈从墙上跳下来。路过我爸爸的时候，我爸在那儿转着塞一口。对，什么乱七八糟啊！不是哪个2周半，我说2圈半那意思。行了，你看你气急败坏那样子，你知道什么叫运动？要不你还打篮球去得了，好不好你？真是，就是你咱空中那个动作怎么转的无所谓。哦，主要看的是什么？这跳水看的是压水花。哦，这入水那一下。哎，咱们中国跳水队不是说个个都有什么水花消失术吗？这绝活啊！我爸爸也有，哦，也掌握这个。啊，你就看在空中，甭管转几天吧，哦，甭管转几天，从上面就跟真似的，嚓就下来了。哎呦，一点水花都没有，有功夫，冬天冻上了。对，啊，一点水花没有，直接拍冰上是吗？东北冷啊，40多度能不冻上吗？一般跳水这个项目都放到这个比赛最后一天。哦，这算谢幕战。最后一天就是先比什么呢？嗯，先比什么？狗拉爬犁。你就说我爸那狗跑得太快了，真是。哎呦，我爸喂得好啊。嗯嗯嗯，我一天这狗比我吃得好，一天一只鸡，这伙食这么好啊。我爸为了这狗偷鸡给狗吃。哦，那你爸爸是鸡贼呀、啊、是吧？你爸爸才鸡贼呢，爸爸说话呢。鸡贼不是偷鸡的贼、啊、偷鸡偷也没偷别人的鸡、啊、偷我妈的鸡给我爸的狗吃，那叫偷鸡吗？都是自个儿家的。我妈不乐意啊、哦、对不对？心疼这狗。哎，喜欢这狗，爱这狗。你爸爸爱到什么程度？嗯，比赛当天嗯都不让狗拉这爬犁。你瞧，你爸爸拉那爬犁去是吗？我爸跑比狗快啊，亲自拉啊。当时狗都懵了，坐爬犁上，嗯，不应该我拉吗？爬犁也懵了，也没想到他怎么在这儿坐着呢。是以为倒车呢。对不对？狗拉爬犁。到了亚运会就不一样了。亚运会是区运动会，这升级了。亚运会升级什么项？
俩狗拉爬犁。俩狗，俩狗拉爬犁。哦，俩不是傻跑啊，不是傻跑，看人快。这没什么新鲜的。考的什么？嗯，狗的配合。这怎么配合呢？就是那个，你听说过吗？叫俩狗六足，听说过吗？俩狗六足，瘸狗，是吧？瘸狗，瘸狗。这你玩没那个？啊，两人三足玩过吗？我知道啊。啊，就您这个左腿绑我这右腿上，啊、咱俩一块往前走。俩狗六足。这怎么玩的？就是那狗啊，这条腿绑那狗那条腿，那狗那条腿，就是这样，那么乱，就这样，对，这样跑。哎，这，你自个儿比划就行了。这绑上俩狗，玩的是配合。哦，两狗六足。哎，两狗六足。哎，然后接下来什么？你都没听过，冰上拔河，这玩意儿站不住啊！这个要的就是这困难劲儿。哦，冰上拔，您拔河怎么拔、啊？这多。这有什么可这不明白啊？这好比说啊，这边五个人，这边五个人，弄根绳，中间弄一标志，哪边这个最后一坐躺下，这就算赢了。什么坐躺下干嘛呀？往那边一拉就躺下了。就是哪边这绳一过线，对，就算输了，就这意思。哎，咱们差不多。嗯，你们是画中间画条线，我们这那个凿一冰窟窿。哦，这个为界限，凿一冰窟窿，两边使劲蹬，喊口号，哎，这边一吹哨开始，那边喊一二一二一二，咚，一二咚，咚咚咚咚咚，哪边掉没了，哪边就输了，哎，然后哎，赢这边开始欢呼啊，这不玩命，那边颁奖，颁完奖之后，哎，这边裁判一吹哨，嘟。来捞人啊！对，这才捞人啊！现在捞人，早干嘛呀、啊？什么东北人冬泳啊？哦，有功夫，对不对？还有什么项目？那这项目就是、你听这名字啊，什么叫、空中飞舞雪花打雪仗？你知道吗？您是不是刚才起名字失败了？刚才不是就打雪仗啊？这您就说打雪仗就行了。奥运会已经打雪仗，运动会打雪仗，啊、打雪仗的奥运会这打雪仗，你们这知道打雪仗哈？知道啊。两边一边站一堆人啊，对啊，这镇与镇的较量，村与村的较量，是不对？哎，脚底下不能动啊，嗯，哎，只能上身躲。这但是奥运会就严了，哦，不让掺沙子了。对，以前都掺沙子是吗？掺沙子太损了。我爸爸掺煤球呢还。啊！我那里边裹煤球，哦，我爸说这叫雪中送炭。行了，别糟践好词了。哎，这是奥运会。哦，我爸爸最终的梦想是什么？什么呀？参加哈运会。哦，还往上走，就是哈尔滨市哈尔滨运动会。明白。到了哈尔滨，哈运会啊，哦，进市里了，那就不一样了。怎么不一样？那是省会城市啊。嗯，人家那哈运会人有开幕式。哦，在松花江上，哎，热闹。冬天松花江江面上，两人跳那个叫什么花样滑冰，见过吗？我知道，电视上瞧过。俩人一男一女的花样滑冰，那男的滑着滑给那女的举起来，多难呐！是那有舞蹈功底。对，举起来，然后还扔出去。对，呱扔出去还转圈呢，天上转圈，转完圈接住了，然后在身上滚，啪扔出去之后，好有跟，咣。就是您先等会儿，这不容易。这冬季运动会玩拳皇是吗？俩人就是接住了之后，在怀里抱了之后一松手，咵，这女的就哗就转起来了，这男就在旁边滑。等这女的什么时候转的快没劲儿了，掏出一鞭子，啪啪抽两鞭子，哎，抽冰杆儿，是吧？我想象可能是那么来哈，也不能抽。这就一个是创作的能力，一个是表演的能力，所以这个活其实基础很好，还能够山崩地裂。还有一个花样滑冰，你们都没见过，这怎么新鲜啊？500人花样滑冰，在松花江上，这冰受得了吗？500老太太啊，岁数都大，您琢磨这叫全民运动会，那么大岁数还参加呢？老太太玩的好看吗？这好看呢。好看呢，老太太们那在冰上都站好了，开始一开始放音乐，一边扭一边唱一边滑着，嗯，唱那个，我的家在东北松花江上啊，还得会唱歌，那里有满山遍野，山青山绿水旁啊，骑着冷的犁，啊，这就沉了。你看看，不是沉了，赶紧救人呐！救什么？甭着急啊，这是节目，知道吗？你看水面上，
寂静无比，一个冒泡都没有，多瘆得慌啊！这个不一会儿，你看，哗，这是花样游泳。哦，这现改项目，那是花样。你琢磨冬泳啊？嗯嗯，花样冬泳，你琢磨多冷，老太太不容易在里头功夫，倍儿齐那腿，唰唰唰唰唰唰，哎，一会儿转过来了，一只小草房啊，来吧，我爸爸喜欢。老太太太敬业了，歌词记得住，你看没有？不是记得住，在水底还唱的，多敬业呀！是啊，我爸爸爱看，嗯，太喜欢了，嗯，喜欢，然后。转过天来就马上比赛，嗯，我爸爸激动啊，第二天就比赛了，哦，一晚上睡不着觉，两点多，我说爸爸您睡吧，不成，别老熬着了，要不这样，您喝瓶古力多吧，啊，古力多燕麦牛奶，补充营养，补充体力，里面有饱满的燕麦加香醇牛奶，口口都是真材实料，营养更高。有一那么话，爸爸您听没听过？叫什么那个叫燕麦多多，颗粒多，牛奶多多，营养多，多多鼓励，鼓励多，咕空你就喝吧，你就哎，对对对，直接来，喝就完了，没事你也喝喝，行行，对不对？第二天体力也好。我们到那儿之后，你得报项啊。什么叫报项？你参加哪项节目？对不对？看哪擅长哪个比赛，你得参加呀，对不 对？去报项去。我爸问人家，你们这都有什么项目啊？我可是全能选手。那能有什么呀？就单板的这个滑雪，嗯，这个雪橇滑雪，什么冰球，不就这个吗？我爸爸当时懵了，啊，你们这玩意儿我没听过呀，你这我也没练过，你们这玩意儿。是啊，您练那些他们也没听过，啊，你这有没有那个？抽冰嘎什么玩意儿呢？不可能有这玩意儿。有冰上那个拔河吗？冰上拔河人没有。这玩意儿那个打雪仗也行啊，玩意儿。这不啥也是，哎，跳水行不行？人说了，跳水行。啊啊，跳水行。那冰面不刚让老太太豁楞开吗？你跳去吧。哦，现豁楞开的。我爸那行啊，嗯，将桥往下跳呗，哦，对不对？这咱动作练得好啊。是，我爸穿好衣服上江桥，上江桥，咵咵摆好造型，动作拿准备往下跳，嗯，刚要跳还没跳呢，低头一看，坏了，跳不了。怎么跳不了？里边还唱着呢。唱什么呀？一号扫房啊！哎，对，别唱了。